宝子们，你知道有时候手机屏幕损坏，其实只需要换外屏更便宜吗？你知道热销爆款的 OPPO Find X8 Pro 内部长啥样吗？你知道每次给你维修手机的技术工程师是什么样子吗？想知道？来看 OPPO 服务的工程师争霸赛啊！OPPO 服务整了个超级维修竞技节目，可太会玩了！8位技术大神华山论剑，在一起比拼修手机，可不要小瞧任何一种专业技能。看看这外屏维修，那叫一个精细！0.028毫米金刚丝分割屏幕外层玻璃和内屏，简直是指尖上的微雕艺术，稍稍失误就是屏损报废。不过你不用担心，节目里说了 OPPO 服务包修好，还有组队接力 OPPO Find X8 Pro 拆装机，现场解剖热销爆款，让你见识啥叫专业手法。故障排查和服务接待环节，工程师们凭借扎实理论和沟通技巧，快速诊断问题，耐心服务用户。这些服务技术工程师都是入职5到10年的老将，有阳光帅气、始终保持热情的，有技艺精湛、内敛稳重的，也有超飒的女工程师。就这样一点点把我们日常看不到的专业展现出来，满满的可全是干货。OPPO 服务通过这场争霸赛，展现出强大专业能力和人才培养实力，让咱看到手机维修背后的靠谱团队，是不是对其维修服务信任度直线飙升？这波操作真的太赞！